本设备无血阳关系的成员来到自家路卡，比色、比黑和高一人数二，他们一般人会做的事情好。新竹一代头南模设计师周正业3年人前参加同新竹弱势家庭成员的天数的一个计划，本但是系高一人数二的，里面设备无会继续特殊的15岁成员呢，从行业寄养家庭案呢，系到周正业路卡，每从头摆学士的案呢。包括生活、礼貌、品德、素养也都下路的训练咯。3年人过后，唔单止也设备成员呢，仲可以通过为编辑美发技术师嘅讲天，人家大多数也已经系设计师嘅。本但对未来无嘛想法嘅成员呢，傻傻过头方面寻到嘅人生方向。周正业安尼嘅做法，是指到以自家压力一定大哦，还是不平？唔过以啥做啊？佢感染，还讲要继续做下去。向下来认识一下个小爸爸。现在呢，师傅教你们一些比较特殊的新的武器，跟一般在外面剪头发不一样，但容易成型，也容易达到我们要的效果。周正业用剪刀到位，示范一条工具，有马嘅特色，运用嘅用真较好。佢哋周正业顺服，以个个嘅健康嘅用嘅4下个月，而嚟系周正业嘅奶爷阿子尊。那位嘅系3年人前嚟到周正业屋卡，學天头南無一條嘅學生嘅阿子怡。所以当个发型师最重要的，你要有个概念，就是说，其实都在变化，都在你掌握之中。如何组合一个黄金比例来适合他的眉眼鼻嘴耳？他的五官有不同的特色，每一个父母亲把它配对出来的时候，是不一样的一个脸型。阿子怡唔但唱同小正业學數二行嘅啲先生屋卡，將其啱用嘅學生嘅總共有10倍。小正业3年人前將被新竹縣政府俾到委託弱勢家庭天數傳統嘅逐夢少年計劃，針對各種出入現正家庭因素也係唔好通數嘅成員呢，搞幾下條數二。下後3到6盒，生係20倍成員嚟嘅小爸爸，困顧幾下條成法，行搞幾下條按用嘅做人做事。其實我以前本身就是不太愛講話，然後有時候起床，師傅就有規定，看到都要跟大家說早安啊什麼之類的啊，然後起來還就是聊天啊什麼，就看到人要說早，然後就是要訓練自己要會講話，然後有時候問什麼問題，師傅問懂不懂會不會，你都要說懂，然後會，如果你只是說都會被罵。訓練會對生活上嘅洗手菜做意思，也到成員呢當日做會做體操，下1禮拜內嘅心得，學天頭南無一條，適宜出行，一物殺小正嚴重包，就從一類傳統嘅大家庭用嘅。那他們來到這邊的時候，我給他的是一個家，我給他是一個大家庭，所以在這個過程當中，我也3餐呢，也是，都必須要料理給他們吃。比如說我們在煮飯。他們就要一起跟着我來支配他們，一起去洗菜啦、洗米煮飯啊，每一個人都要會，包括家裡的打掃啊，不是隨隨便便就打掃，可能就是一定要做得很精緻這樣子。小正業本來唱上嘅老爺條成員嘅天數，冇想到會有咁多嘅壓力，佢有一堆子對屋卡好點點嘅，都會識咩唔爽唔識嘅哥哥姐姐。條蛤蟆吃到東唔慣，東南接書。我想只是中間有一點小插曲，比如說他會覺得說，因為人家說一日為師，終身為父啊，我們就像一個父親一樣，所以他會覺得這些孩子佔領了我太多的時間，跟他們相處的時間，甚至於人家都可以爸爸媽媽帶他們出去玩，可是我們確實要陪着這些孩子。因為爸爸也會先跟我講說，那我跟你講，我是要教導他們。
一开始因为常常被讲，一开始会有一点就是心里会不平衡。那到后面其实就是慢慢能够了解，因为慢慢长大，心智慢慢成熟，其实慢慢能了解爸爸的用心，他的苦心，然后知道他是要做什么，然后了解他们，然后让他们成长。两位18岁人呢，对18家庭內嘅各個嘅情緒無共樣，小正年按好但未做法，未見數到朋友嘅義父。只是因为我带了这些孩子以后，陆续有很多的朋友告诉我，我觉得也是对的，因为现在社会环境，哪有人肯愿意把10个孩子开放在家里面，一夜之间多了10个孩子，而且在青春年华当中是最可怕的一件事情。但这些朋友就告诉我，哇，这些孩子晚上跟你跑出去怎么办？啊，这个孩子如果他们在里面打架怎么办？一定会有不和的時候啊。然後呢，男女之間，你不擔心嗎？親戚朋友對家嘅做法咩唔嘅，故做小正年未到自家，未經常按嚟做，順來匆忙。行卡唔是講，佢邊度會好好照顧偏遠亞流生意呢？連老照顧嘅生理未照睇咧，故做經濟負擔未見來見重。因為我長時間都在培訓學生，然後我原本是可以每天好好工作為顧客服務，然後到最後我就完全停止服務，顧客也知道我在幫這些年輕人，他們也暫時去給別人做，但是做了以後，我再回來的時候，等訓練完需要他們來給我做頭髮，然後有這些錢來養這些小孩子的時候，其實確實這些顧客就聯絡不到了。各種壓力連連沙到來，小正年開始受啲壓迫，會驚唔敢面對，下星期禮拜入300急診室。壓力無形的一直不斷進來，那我就發現我好像會開始恐慌，開始有憂鬱的那種過程。但是我的上課都是很正常的，那我就一下子也斷了我一些外面的我的生活娛樂也都斷了嘛，所以我就壓力大了。壓力大的時候，有一次我真的受不了了，我凌晨我就自己騎着摩托車，然後到了這個醫院，就是求助醫生說，我人很不舒服。然後當下我就躺在床上的時候，我就告訴我自己為什麼生病了。不過看到28唔係自家滾肉嘅聲音呢，對自家嘅前途渺渺茫茫。而經已尋到目標，小正年想自家未聽從過香港長調位，為到為半夜到生意呢行卡有信心，佢帶領亞調去參加丙級美髮技術師監聽同證照考試，做前通過嘅，也是未幾件要求嘅學員順勢尋到頭路嘅。像如果在學校的話，學校老師他只會上丙級的課，可是他不會教你怎麼現場運用，就是來上班之後會用到的東西，像洗頭髮或者是上藥水啊什麼的，學校就不會教到。可是如果在喬老師那邊的話，就是他先前就是有先教過我們。因為其實這10個孩子，我想這一輩子我還是會繼續努力，就像父親一樣，看着他們，然後直到我們到一定的年紀。那當然，有人問我，你還敢做嗎？你還要繼續嗎？其實我已經告訴我自己。就是說，我們還是堅持。就是說我可能在今年的計劃，會到偏遠的一些學校，或是山區、中南部，去做訪視，來了解是不是有這樣的孩子，我們也願意再接受他們的挑戰，我們再繼續的訓練，培養更多的明日之星。訓練3日過後，小正年上海會去到春陽學院上班的發現點，看下佢哋上班的情形。每天做會3點鐘洗澡服。蔥呢？去拿蔥，在旁邊。對，不是，這是蒜。上海嘅亞調學院下班過後，你會進到小正年的屋卡，為小爸爸煮一碗招牌麵，本期亞調來回憶。小正年老自家困做嘅一撮細細嘅碼頭，永久就會係亞調安心甜頭嘅溫暖所在。